我一想，你这备注啊，这不是非我莫属吗？这是为我量身定制的。挑战用新能源面包跑火辣辣的第130天了啊！今天继续学习新思想，振作新青年，用面包车为祖国的运输行业增加一份色彩，为祖国的建设献出我的面包之力。一辆面包车一天就挣100多。又起晚了，9点44清空公里数，9点45上线干活。这都叫上班了。开车转了半天，找地儿吃个饭，饭还没吃上呢，先接了个单子，到达装货地了啊，应该是拉食品。备注需要搭把手。我一想，你这备注啊，这不是非我莫属吗？这是为我量身定制的。小贺真漂亮啊！小贺装车完成，100件食品进扣的啊，进这个扣，26公里，61块钱。订单备注需要搭把手。20公里，我眨眼变道，前有吕布手持方天戟，胯下赤兔马，现在有我手持方向盘，脚下踩着大面包。到达卸货地啊，看看咱这用情的修道，1年修1回，1回修1年，简简单单啊，非常轻松，五颜六色的，其实都没开，没有改着的。到账啊！你好，老板，那个货给咱写完了。好嘞。你给咱付一下运费吧。好嘞。谢谢啊。得亏我看好了，差点就改着了。这个单子我得看看你是真单假单。抢单成功。刮了半天了，我看看这是真的假的。您好。您好姐，我看咱有一个单子是去高碑店的，我接了。对。咱这是拉什么货呀？拉一点小矿饲料。我说啊，这是个真单，你们怎么没人干呀？你们这属于是一朝被蛇咬，10年怕井绳。我年轻胆大，我倒是干。到达装货地啊，5星级大厂子，这一件也得50斤。5件，装车完成，5件粉末，63公里，79块钱。货主着急不是，货主不着急啊，我先吃个饭再说。好嘞，早上等红灯的时候再吃。我先弄一个，我先门一个。好吃好吃，妈妈的味道。等红灯呢啊，还有20秒。哇，雪儿。这大公司就是不一样，行驶证都压在那儿了，还得等人结了。卸车完成啊，甭问了，我写的，没有改着的。1点41，充会儿便宜点，又接一单，开始出发。不充了，刚充了54。装车完成，1个机器，还有一点点水汽啊，可不是油漆。44公里，74块钱。我这还说电便宜呢，说充会儿，充上连10分钟都没有，这抢单成功啊，非常之顺路啊。到家了，给老板送的完了。来的时候都是这么走的，从哪来的从哪回去，从哪开始从哪结束。到达卸货地啊，风景优美啊，一个大户人家。刚那个设备太重了，看见了吗？这都鼓起来了，用力过猛，没有改的。他没给我，你要什么回单？没给。没有改着的。到家了，今天不干了啊，咱们下班休息。
干这个时间呢，确实是比较自由，回家搞个对象，打个篮球，是吧？说白了呀，年轻就是折腾。3点41啊，今天就跑了175公里。下班，再次感谢今天这3单的衣食父母们，感谢衣食父母，鼓掌。